恒持刹那，把握大爱的情意。恒持，我们这边用永恒的动作来呈现，双手食指、拇指相扣，我们的右手往外拉，代表永恒。刹那，我们的右手微弯，在我们的眼前划过，代表瞬间的动作。把握呢，我们用2个动作来呈现。我们先做的是把的最后那一画，先抓起来之后再握拳，这是把握。上人教导慈济人修行的方向就是把握当下，恒持刹那。恒持刹那的善念，为苦难人重建人生。各国慈济人在各地付出的过程中，看到人间苦相，亦可从中探讨苦集灭道，印证因缘果报的道理。喜舍润字昌生慧命登登相续。这里的舍呢，我们左手代表一个人，右手给予他东西，代表的是舍。润字昌生呢，我们打众生加平安的动作来呈现。登登相续，我们的登呢，右手代表的是杆子，左手代表的灯，从左侧往右侧移动，代表灯传灯。相续，这里我们打连续的动作，双手食指跟拇指相扣之后，从右上方往左下拉，代表的是连续。在第10功德中提到道基见灯法云地，其实要完成菩萨10地并不困难，只要从凡夫第10就开始发宏誓愿，自然能成长慧命，以法义普润众生。慈悲是宇宙生生不息的秘密，心存善念，就会有不同的结局。慈悲的慈字呢，我们右手食指跟拇指微弯放在嘴角，代表慈。悲呢，我们双手比3，横放在胸前，代表悲。宇宙呢，我们这边用天地来呈现，右手打天，左手打地，代表的是宇宙。不息呢，我们打连续的动作来呈现，双手食指跟拇指相扣，从右上方往左下方拉，代表连续。善念呢，我们先打一个善，再打一个念。念呢，我们食指指尖朝上，往上稍微钻一下，代表的是一个念头。结局，我们打究竟到底的情况来做呈现。慈济人用心学习上人的精神与意志，上人的根本精神在于慈悲，广大而深邃的爱心必须经过培养。慈济人力行于菩萨道上，哪里有苦难，就能及时闻声救苦，并教导贫困的人懂得布施，启发了他们的善念之后，让他们有机会造福，得以脱离心灵的贫困。恒持刹那，把握大爱的情意。这里的恒持，我们用永恒的动作来呈现，双手食指、拇指相扣之后，右手往外拉，代表的是永恒。刹那，我们就用瞬间的动作来呈现。把握，我们用2个动作来呈现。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先把的最后一画呈现出来之后，再握拳。连续动作代表的是把握。喜舍润字昌生慧命登登相续。这里的舍，我们左手代表一个人，右手给予他东西，代表的是舍。润字昌生呢，我们打众生加上平安的动作来做呈现。登登相续，我们先在左侧这边打一个灯，往右侧拉，代表灯传灯。
相续我们打一个连续的动作来呈现。慈悲是宇宙生生不息的秘密。这里的宇宙我们用天地来呈现，不息我们打连续的动作。心存善念，就会有不同的结局。这里的念，我们是指指尖朝上之后往上钻，代表的是念头。结局，我们打到底加情况来做呈现。